尼来挖洞。没有很干的，不要紧。这个不能挖太深哦，等一下会穿帮。有叫李纯，咱的乌头鲜美两汤小汤。挖半只条。哎，早好。哎，早你出关未？保持过我嘛唔知吼，我也不知道。挖洞就是用这挖洞。电子时代进步，拢用这挖洞，用这款的挖洞吼，这款就用这挖洞，唔使用这款的安尼挖洞，安尼挖洞有点不太安全。这个也不一定安全。还要7天哦，靠呀，你个水缸啊，都还7天。龙兴哥好。哦，即摆挖洞就用这款挖洞啦，较早用咧车刀直接要拿挖洞。
个还要14天，哇，到底总共关几天？吓死人了！哦，这挖洞就是安尼挖的，哦，这后壁夹的尔，无锁螺丝。哦，迄老师傅挖洞也惊人看，拢无去做遮，到底是锁螺丝还是夹的，我嘛毋知。哦，这安尼夹的应该是目前也无保去啦，啊，等下是毋是保去我毋知。哦，啊，这有利顺，这大坑的利顺。哦，这大坑。